产品在续航力上，充满电后可以有2.5小时的高续航表现，外出使用一起看一部电影或是一起御餐使用，时间上都非常充足。它内部扬声器呢是使用 JBL 喇叭，同时拥有16瓦的推力，在声音效果上表现得非常好。乐观来说，我想做对了什么，让短痛不如长痛。 我们也可以开启它蓝牙喇叭功能，让金沙 Yabra T2随身投影机变成单纯的蓝牙音响，还可以斜面萤幕使用，非常的方便。不管我们在灯全开的室内，有强烈自然光窗边，不管墙壁是深色还是浅色，画面呈现的效果都非常不错，亮度呢也很充足。而镜头本身也拥有光学密封引擎，防尘效果超好，不会有镜头不小心入尘造成画面显示不良的问题。在产品的背后，我们可以看到接孔的部分，产品有一个 USB-A 媒体输入孔、HDMI 影音输入孔、3.5mm 音讯输出孔，可以支援不管是像游戏机还是各种媒体播放器的连线使用，轻松连接就可以享受大荧幕玩游戏的体验。 除此之外呢，产品还非常特别的有一个网路孔，如果是在居家中使用呢，也可以增加网络的稳定性。电源线插孔的部分则是建立在产品的侧面下方，这样子设计呢，其实也别有用心。就是如果我们想要产品平躺投影到天花板的话，就不会因为电源线在后方而卡住不好平躺，让我们躺着可以轻松的享受投影巨屏。产品的亮度非常亮，实测下达到550 AMSI。产品拥有 1080p 的显示画质，在我们观看大部分的影音串流平台，例如 Netflix、Disney+ 与 YouTube 等等，都是非常够用的。空间上，产品支援最短60公分几何对焦，最远可以达到350公分的长焦。同时呢，它也支援了自动对焦以及梯形校正功能。在使用过程中，我们只要有移动到产品，它会立即的重新对焦与梯形校正。遥控器与常见的智慧电视遥控器设计差不多，除了基本的操控键之外，自动对焦钮也有 APP 快捷按钮以及语音输入钮，支援了各种投屏方式，包含了 Android 投放、iPhone 的 AirPlay 投放、Windows 镜像投放以及 Yabra 自家的 APP 投放之外，也可以透过支援的手机直接接触机器上方的 NFC 来投标。今天我们想要使用智慧电视功能，智慧电视系统是采用正版的 Google 授权，有完整的超多功能 APP 可以下载使用，像是 My Video、Line TV、Hami Video 等等都有。就连 Netflix 和 Disney Plus 也都是正版授权，加上外观细致的提把，不管是摆在家中、客厅、房间，还是外出携带使用，都非常好看，也非常适合。